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 Eric 来到我们台湾的最北的城市是哪一个城市呢？就是基隆，没有错，基隆火车站一出来，就可以眺望我们的基隆港的美景。你看这边，而且呢，我们真的是运气非常好，来的就碰上了雨都基隆啊，基隆可以堪称雨都，一年至少一半的天数都是下雨的，耶！基隆城际转运就在我们基隆火车站的对面，你看这整个交通呢，重心都在火车站这周边哈。OK， 听说呢，基隆呢不用一天就可以玩完了。OK， 当然如果你要细玩的话，还是可以玩上一天的啦。不管怎么样呢，基隆呢这次呢非常棒哦，就是体验来到我们的基隆旁边呢，这边呢这是假人 ，OK， 这是行动雕像，不是啊，这是那个雕塑品，好，不是人的扮演的雕塑。你看这边呢，雕塑品，不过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情境设置啦，哈，一个艺术装置、艺术设计，对不对？虽然是下着雨 ，Eric 呢还是要来到这边拍摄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这整个广场呢，基隆港旁边周边腹地广场也是非常的棒。我这边欣赏我们这边的一个风景，好吗？真的是蛮有感觉的，蛮有放松的一个感觉，而且刚好呢 ，Eric 呢是赶在我们的国庆日、国庆佳节哈，国庆连续假期来到我们的台湾最北的城市基隆，来这边玩，真的很棒，对不对？你看这整个周边，我们的火车站出来连接着基隆港这整边的海天一色是不是非常的棒，非常的有意境？好，远眺基隆，欢迎大家有空来基隆玩玩咯。